你们这几天啊，市场上的情况怎么样啊？总书记，市场交易情况特别平稳，我每天的蔬菜交易量在2万吨以上。节假日期间，很多同志还要坚守岗位，这个是在保障首都市民的餐桌啊。你们做出了大贡献啊，大家辛苦了，我向大家表示慰问和感谢。